来到基隆，除了庙口夜市和渔港美食，你绝对不能错过的，就是这间拥有无敌港湾景色的基隆外木山景观咖啡。坐在这里，你可以直接眺望外木山渔港，渔船停泊，海面波光粼粼，夕阳洒落时更是浪漫到不行。白天是悠闲的港湾风情，晚上则能欣赏港口灯火，氛围超 chill。店里的咖啡是自家烘焙，冰拿铁、冰美式都很受欢迎。夏天来一杯芒果冰沙或蜂蜜冰茶，清凉消暑刚刚好。肚子饿的话，杂物拼盘、奶油炖饭、意大利面都是人气选择，分量足，价格亲民，是假日放松休闲的好地方。基隆外木山景观咖啡把港湾美景和美食结合在一起，不管是情侣约会、朋友聚会，还是家庭出游，都能在这里享受一场视觉与味觉的双重飨宴。快来基隆，让外木山的海风和咖啡香成为你旅途中的难忘回忆。外木山景观餐厅位于基隆市安乐区湖海路2段101号，临近大武仑白沙滩与外木山渔港，是当地知名的景观餐厅。开车可走国道1号或3号接台62快速道路，再转台2线基金公路，最后进入湖海路即可抵达。大众运输则可搭台铁至基隆站转乘公车305、308或台湾好行 T99 线直达外木山渔港或大武仑沙滩。无法回头，所有的爱情都来不及。